哦。你还有什么？还有，你看，芊芊自己拿，芊芊自己拿就好了。他不吃，他要吃哪一种？晶晶想吃这个。那换掉啊，你等换掉。好，那还有什么？哦。你有这个的。这是我要。等一下，来，你要拿蛋，拿蛋。你要干嘛？我确定想要拿这个。你要干嘛？放水在里面，水会喷出来，然后。这不是水吧？哦。Daddy，它只是吹风而已。那看。You push this little button and boom. 哈哈嘞。This is just a fan. 呀，好了。